各位乡亲，我是自由台湾党党主席蔡丁贵阿贵啊，祝福乡亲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。自由台湾党是为一家大声发出台湾爱独立，并欢迎阿扁总统的政党。总统投蔡英文，政党票投自由台湾党，保护台湾，落实转型正义。这是咱乡亲的愿望，也是咱自由台湾党的任务。拜托咱台湾国的主。